叫薛之谦。 No， 不够爽，再来一遍。1、2、3。薛之谦。我爽了。啊，伟霆儿，那就交给你了。等一下，你的项链脱下来啊！上面的，这个项链是对我接戏的，要给你的话我糟糕了。哎呀，我好喜欢帮你脱项链。我家安排也可以跟你亲密一点而已。那我下去了啊 ，OK， 靠你了，伟霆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默默望着是默默望着那目光刺激，那剎那接觸要令我倒跌。Come on， 分分鐘都渴望跟他見面，默默地轉頭亦從來沒怨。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上亦落上幾天。渴望跟他見面，默默地轉頭亦從來沒怨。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亦落上幾天。輕快的感覺飄上面。